五月天再次来马开唱，举办名为《好好好想见到你》演唱会，现场已经有不少歌迷朋友们在这里等候入场。那么就让我们问问他们对五月天了解有多少吧。第一首听的五月天歌曲是什么？第一个歌曲啊，是恒星的恒星。恋 ing， 耳低头和恋 ing， 恋 ing， 倔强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哦。突然好想你。知道五月天的队长是谁吗？阿信啊。谁是队长？阿信。队长阿信啊。啊，是吗？对吗？不是没。不是没。不是。不是阿信。鼓手，鼓手。鼓手，怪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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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你们知道五月天是几时成立的吗？1997年。1997吧。阿布卡巴 ，Saw you by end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傻子与白痴。我怎么觉得气氛好像有点怪怪的？对啊，是舞厅吗？欸，我觉得今天晚上的灯光是怪怪的，我就来看今天灯光师到底是不是换人。我叫什么名字？好久不见。